1碗白萝卜水，清热止咳又化痰。经常咳嗽却不清楚寒咳还是热咳的朋友，今天教你一碗白萝卜水。第一个，取白萝卜1小段，加上1小勺的蜂蜜煮水，能够润燥止咳。这个适合肺燥引起的咽痛、干咳、痰少而黏、口干、唇干的朋友。那第二个呢，是白萝卜切片，加上生姜5片一起煮水，能够驱风散寒、化痰止咳。它适合肺寒引起的嗓子干痒、咳嗽、流清涕、痰白泡沫状的朋友。那第三个就是白萝卜加上3到5克的川贝一起煮水，能够清热止咳、润肺化痰。这个适合肺热引起的咳嗽、痰黄、流黄稠涕、咽喉肿痛的朋友。你都记住了吗？